稍微对抗战历史熟悉的人，一提到川军，都要竖起大拇指说一句，无川不成军。川军装备虽然差劲，但是打起仗来绝不含糊，成为人们的一大共识。但在抗战初期的川军形象跟现在可是有着天壤之别，人们提到川军都是一脸嫌弃。当时人们都说川军是双枪兵，一支步枪，一杆烟枪，粗布单衣，兜里草鞋，一把汉阳枣，这就是川军的装备了。甚至因为装备奇差，他们不得已还抢劫了阎锡山的军火库，气得阎老西大骂川军是抗日不足，扰民有余，直接把他们从第二战区赶了出去，成了没人要的孩子。淞沪会战以后，抗战局势直转急下，日军仅用一个月就打下了南京，并制造了惨绝人寰的南京大屠杀。不得不说，在当时是给国人的心理打击是极其重大的。自抗战全面爆发以来，正面战场上从未取得过任何一场重大胜利，日军不仅没有停歇，反而加快了节奏，步步紧逼，企图占领中国的铁路枢纽徐州，彻底打通京浦铁路，使南北两个战场连为一体。徐州会战由此爆发，彼时的第五战区兵力严重不足。白崇禧问李宗仁，川军你要不要？李宗仁说，为什么不要？川军再差也总比稻草人强吧。就这样，这些报国无门的天府子弟加入了五战区，人人都憋着一口气，发誓要为川军证明。由于韩复榘的不战而退，北面日军轻而易举地过了黄河，急趋南下，直扑台儿庄。为了阻击北面日军南下，川军在台儿庄以北的藤县展开布防。经过数日激战，川军被迫放弃藤县外围阵地，转为在城内死守。3月16日，日军在飞机大炮的掩护下对藤县发起总攻，倾泻了3000多发炮弹后，日军突入城内，川军埋伏在城墙缺口两侧，一通手榴弹招呼，打退日军数次进攻，孤立无援，装备简陋的川军自身伤亡也很大，4日不得不撤向内城。此时整个县城硝烟弥漫，一片火海，川军并没有当缩头乌龟，依旧同日军死扛，可阵地正在一块块的丢失。危急时刻，122师长王明章准备转移阵地继续抵抗，但在发出了决心死拼以报国家的最后电后，便遭到日军扫射，不幸中弹，以身殉国。除一部分川军突围成功外，困在城内的川军没人选择当孬种，宁死不降，同日军展开巷战，一直到18日午前全部壮烈牺牲才停止了枪声。藤县保卫战虽然失败了，但是川军为台儿庄战役赢得了宝贵的时间。正如李宗仁所说，若无藤县死守，焉能有台儿庄之大捷。同上面的死字棋一样，王明章师长率领川军弟兄在藤县早已抱定必死之决心。他曾说过，现在只有牺牲一切以完成任务，虽不胜一兵一卒，亦无怨尤，不如此则无以对国家，更不足以赎川军20年内战之罪愆。醉卧沙场君莫笑，古来征战几人回。藤县之战，没有人去嘲笑川军交换笔打得难看，无不对川军将士肃然起敬。而四川对于抗战的贡献也远不止这一个藤县战斗。整个抗战期间，一共有350万川军出川抗战，占全国同期实征1405万余人的1/5还强，无川不成军，当之无愧。